亚运男足叙利亚 U23 vs 中国 U23 时间2016年8月16日20点今日晚间20点印尼亚运会男足小组赛 C 组第二轮比赛，中国 U23 国家队将在苏里昂对阵叙利亚 U23 国家队。这届亚运会中国队叙利亚队双方首轮小组赛都取得三分， U23 国足以六个净胜球优势暂时排在小组首位。本场比赛交战的胜者将可以锁定一个小组出线名额。在首轮小组赛上，叙利亚1-0战胜卡塔尔，中国队6-0大胜东帝汶。就含金量而言，叙利亚队相对好于中国队，毕竟东帝汶队的实力与这个小组的另外三支球队实力相差太远。两队在过往战绩方面，在今年的3月份的友谊赛双方1-0打平，奥彩为本场比赛开出中国队让叙利亚队半球。中国 U23 最近状态十分强劲，而且球队在小组赛第一场就以6球大胜对手，中国 U23 今将值得追捧。